里是杰克森后的鸟类保育区，好大的鸟声，对不对？这里好美呀、哦！我想，如果有机会住在这里，一辈子都不想走开了吧。可是你说你要等到纽约来，我是一个贪心的人。这里真的很美，有机会一定要来哦。看这些鹅，多开心的躺在这里啊！嗯。